护城风被中共彻底从互联网上抹掉了。但讽刺的是，正是这个抹除的动作，亲手把他送上了神坛。在他消失之前，护城风在墙外几乎没有什么人认识。他不是流亡海外的政治人物，也不是激进的抗议者，他从未公开反对政府，也不是历史政治领域的研究者，更不是什么知名媒体人。他只是一个再普通不过的视频创作者，在自己的频道里聊生活、谈社会，关心人间疾苦，在直播中小心翼翼，甚至比大多数人更懂得如何规避红线。他不喊口号，不挑衅权力，只是清醒地活着。就是这样一个人，依然被中共连根拔起。他的名字、影像、内容一夜之间从互联网上彻底蒸发。在境内，他被数位清除；而在境外，这一刀却激起了滔天巨浪。原本默默无闻的人，因为被消失成了焦点；原本平凡的内容，因为被封杀变成了象征；原本小圈子的他，被推上了舆论的浪尖。这不是他主动封神，而是中共亲手策划了一场封神大典。他们想让他舆论消失，结果反而把他推上更大的舞台。而这背后藏着中共常年舆论控制的一个致命悖论：越是想掩盖，越是被放大；越是想抹除，越是传播广。这并不是第一次出现这种自爆式的操作。还记得李佳琦的坦克蛋糕事件吗？2022年6月3号晚上，他在直播里摆出一个坦克形状的巧克力蛋糕，原本只想搞节日气氛，结果因为日期敏感，直播间瞬间被掐断，账号直接消失3个月。他完全什么都不懂，没有提六四，也没有任何政治言论，只是刚好端出了一个坦克形状的蛋糕，就这样也踩雷了。这场原本平淡的直播，因为官方的过度反应，反而点燃了强烈的舆论。无数年轻人第一次去搜6月4号的历史，无数的网民把这一幕剪辑、备份、疯传。李佳琦本人什么都没有做，是中共亲手把一块蛋糕变成了历史记忆的开关。护城风事件就是这个悖论的升级版。中共以为封杀就可以让它彻底消失，没想到这一刀划开了全球华人舆论的聚光灯。护城风没有煽动，不是暴力，更没有组织，他只是一个普通人，用最浅显的方式说出真实，试图开启明智，却因为这份清醒被集权视为威胁。他们以为维稳能搞定一切，结果一次一次的自暴其短。护城风不是靠惊天动地的内容封神，而是靠中共愚蠢的操作成了言论窒息的象征。他在墙内被清除，却在墙外活成了一座灯塔，提醒着所有人，在集权之下，只要开口皆是罪。我是海力布，如果你也厌倦了这种荒谬的婚纱闹剧一再上演，如果你也相信每一次记录都是对遗忘最有力的反击，欢迎点赞订阅本频道，加入暴风雪行动，您将是我们第173位伙伴，让我们一起披上白衣，逆风而行。